终于可以不用闷闷的再戴上口罩了。你看，观光客都回来了，不能错过的各位观众，米兰大教堂。好，在米兰大教堂前的广场，你看到满满的，你转一圈，来，摄影大哥，你转一圈，都是观光客，你就可以感受得到，在疫情过后呢，刚导游也跟我们说了。虽然说现在没有了大陆的观光客，但是多了很多从美国来的观光客来到米兰，怎么能错过大教堂呢？各位观众就在这里。好，米兰大教堂呢，它是一个指标哦，它从十四世纪呢盖到十六世纪，就这样盖了600多年哦。等一下我们就带大家来一探究竟，米兰教堂里头的古迹到底有什么。来，这里就是米兰大教堂的屋顶的部分了。我们可以看到，哇，真的是到处都是建筑物。但是你知道吗？虽然说它这是600多年的古迹，但其实有很多的部分呢，一直不断的在换新，因为全大理石很容易风吹日晒。你看呢，像这边，你看到这么多孔洞，其实呢，这个就是保持最原始的。但是你再来看旁边这一根柱子，是哦，我们看到这个柱子，来，先看我这边，这个比较新。好，据这个导游跟我们解释呢，他们就会把它拆下来，然后做这个复制品，然后呢完完整整的把它复制上去，所以呢有新跟旧的差别。再来看旁边的钟楼，他说呢这种比较白看起来比较完整的哦，就是已经换过了。而且到处其实啊，整个米兰大教堂呢，他们说全年无休哈，这边修完了换左边，左边修完换右边，如果不修的话就会像这个雕像一样。你看很多地方呢都被大自然天然的，因为这个大理石嘛，好，经过了下雨很容易就会腐蚀掉了。好，接下来我们要带大家再往上去更高的塔顶来看看。疫情过后，你觉得观光复苏了吗？我们来看一下，来米兰大教堂，大家一定会到这个楼顶来。你看观光客人数就知道了。导游说，他们观光人潮已经回来了。来，我们再带大家来看一个重点。除了我们看人之外呢，还有哦，米兰大教堂推荐给大家，你一定要看的。这里有很多铁丝网，但是透过铁丝网里面有秘密哦。好，我们看到很多游客之外呢，来再拉近一点，你会看到有很特殊的这个动物的雕塑，这是做什么的呢？好，我们请导游来帮我们揭晓咯。下雨的时候，那个水是从上面会从那些斜斜的部分下来，然后水会通过浸过他们的身体，然后从他们的嘴会出去，所以那个水的声音咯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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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他们那个法语的名字就是 gargoyle。这是米兰大教堂最高的地方，先跟摄影拍照留念。我要带你来看全米兰市，你要看市区景点风景，在这里最漂亮。好，对观光客来说当然很开心啦，欧元贬值，但对当地人来说，通膨加上升息的压力，现在连喝咖啡吃面包都觉得日子难过。一个小杯就是我们的 espresso， 很小很少，但是很浓很好，1欧元差不多是价格。现在1.2、1.3、1.5，有一些地方所以贵多了。当然，面包，我们意大利人每天是吃面包，面包现在贵了差不多1倍，60%到70%。来到意大利喝咖啡，你一定听过站着喝会比坐着喝便宜，但是现在一切都不一样了，站着喝、坐着喝都变贵了。Yeah, for example, the coffee, it was, for example, 90 cents, 1 euro. Now, after the inflation, it's like 120, 130. But it's expensive. Everything now is okay because the electricity is more expensive. So the coffee is more expensive. Everything is more expensive now. So, but I think it's in all the world, it's not just in Italy.名牌，但很多人特地为它而来。这里有一个公牛的图案，但是呢，大家都会把脚跟放在这个特殊的位置上。然后重点是你还要像我这样子转3圈，到底是什么含义呢？我跟你说，各式各样都有。有人说什么求子升官发财，今天来告诉你正确答案。这个公牛非常有名，是这个回廊里啊最有名的地方，因为在意大利。我们觉得一个公牛的身体的一部分是带好运的，那个部分是只有男的才有的那个那一部分，两个蛋蛋。
古时代在农村农业有公牛，公牛的两个担当是非常重要，因为这样他们可以有很多小牛，很好的小牛可以挣很多钱，所以古时代是好运的、有钱的、富有的意思。所以他们1778年开了那个歌剧院，歌剧院不远，所以歌剧院的明星，他们开始的时候他们需要好运，去表演之前，所以他们是到这个地方来，然后把他们的脚跟就放在担担的上面，然后才可以去那个片场这么有名，表演得非常好。开始的时候不用，但是现在有点那个旅游的感觉，所以说法是要绕三圈，第一圈好运，第二圈赚钱，第三圈是再来米兰一次。1000完全一样的，现在还是比以前多。I mean the visitor from China. From China 一个也没有，当然很少，他们还不能安排一些团体。那再加上呢，这两年下来呢，欧元呢整个的大贬值，因为欧元最高曾经到40几，现在呢到了30几。那一般正常来说，在欧洲的品牌虽然一些精品、国际精品虽然没有打折。但是呢，它跟台湾的价钱大约莫约在7折左右的价钱。欧洲的精品呢，这我们说刚出来的 LV 的数据啦，这个新闻也有报道，他们今年的所有的这个销售营业额呢，比往年疫情之前的所有的销售额呢，反而还要提高。这样一提高下去，可能是加上疫情的关系，大家可能心情无处发泄吧，哦，就是往精品这边去，所以呢，这个精品呢，这两年的销售反而是非常好。好的，意大利现在景气很尴尬，当地人面对通膨，每天要喝的 espresso 咖啡、餐厅的披萨、面包、意大利面，什么都变贵。但是对观光客来说，欧元贬值，怎么买怎么吃都便宜，甚至在精品名牌店，几千欧的名牌包还得排队买。这强烈的对比也凸显了俄乌战争的后坐力。在欧洲，意大利人的生活日常不再一样。原本以为疫情过后，观光客来了，苦尽甘来，但万万没想到，原来那些年才是好日子，恐怕回不去了。以上是记者郑一珍、陈子芬在意大利米兰的采访报道。